总结一下这两天的糖，王一博真的没有一句话是多余的。他说，像柯代表一样给你做总结，柯点是帽子，还是六个平台，十来条动图的帽子。现在他说，还有一杯咖啡。划重点，这次是咖啡。好好好，咱哥又给出信号，帽子都磕对了吧？这次方向是咖啡。这难不倒闺女们，这不就来了吗？新加坡有家非常有名的咖啡店，也是作为伴手礼的首选。看看阿赞保镖手上提的什么，是这个牌子的咖啡袋哦，所以让保镖带回去。这边王一宝发抖，来一杯咖啡。还有一杯咖啡，连起来了，你磕到没？还有什么我们磕漏的吗？波哥，你要不用小号告诉我们也可以。上次晒帮忙都没这么猛的，再这么晒下去，我都要怀疑帽子是笑赞制的。也不是没有可能。王一宝，你记住哈，人杨利伟上太空也不过才拍五张而已，有啥大惊小怪的？晒图返现而已。原来你们是代购关系。